没睡醒有点混乱，我像个笨蛋，整个早上我妈妈围着我转，怎么又会迟到，书包没整理好，红领巾找不到，又落在学校，校门口辣条一忙吃到饱，混沌餐老板每天出最早，还没美，李磊对他 say hello， 是不是想做他的男朋友，点点点点，谁家长名字抖一抖，办公楼走一走，同桌摆臭脸，同桌总抄我试卷 ，so 我画了三八线，大熊总在抱怨，小兰和新一照面，镜像还没传出更胖虎的照片，夜里附带着假面，皮卡丘还在充电，灌篮高手结局看来是没有期限 ，maybe 是一场梦，就赖在这里，哪怕是烈日当空 ，maybe 不是一场梦，憧憬的未来盘旋在操场上空，谁在不空，谁在不空。整个暑假双节棍耳边环绕，上几个红遍学校，逃学迟到，朋友的诀窍，班主任每天都在祈祷，最后一排都在睡觉，宿舍贴满偶像海报，早爱里爱情找到，奔跑喧嚣胡闹，简单粗暴，泪水幻想，我尝到尝到 sunlight， 他对我微笑，也听过路边小草，他不想他不想不想长大，他只想留在这儿。